填写小房子。小房子是许愿、放生、念经三大法宝中核心的部分。小房子在地府是大钱、大支票，在天上是能量，能够消除业障、化解怨结、超度亡人。填写小房子要严格遵循规定的称谓以及格式，否则烧下去的小房子就会被作废。因此下面我们将按照先后顺序，从落款、进赠、点红点、日期四个方面来详细介绍填写小房子的注意事项。填写落款处，在念小房子之前必须提前写好落款姓名，以免小房子的能量被灵性拿走。小房子的落款署名处需用黑色或蓝色笔填写，请注意此处要求念诵者亲自填写自己的名字，而不能由别人代签。有的师兄不识字，那该怎么签名呢？若不会写自己的名字，可由别的师兄帮忙握住念诵人的手签名，好让念诵者的气场能够连接到小房子上去。如果有两位师兄共同念了一张小房子，那该怎么签名呢？如果一张小房子由两位佛友共同念完，落款需要两位佛友共同填写自己的名字。比如张三和李四一起念的小房子，落款并念竖排填上张三和李四两个人的名字，但最好是各自念各自的小房子。有些海外朋友既使用中文名又使用英文名，该怎么填写呢？念诵人张三的英文名字叫 Tom John， 可以横着或竖着将英文名写在中文名字后面。关于有过多个名字的问题，请大家仔细阅读入门手册等书籍，对照自己的情况进行声纹。填写见证处，小房子的见证处是填写接受小房子能量的要经者称呼，规定有以下六种称呼。第一种，超度某人的要经者。第一种，超度在世人的要经者。抬头见证处填写某某某的要经者，其中某某某为在世人的姓名，可以为自己的名字，也可以为他人的名字。比如给张三的要经者念小房子，化解张三的病痛或不顺，我们在进证处用黑色或蓝色的笔填写张三的要经者。有小名的佛友是否可以在这里填写自己的小名？要写正式的名字，不能是小名、笔名等。不过如果是出家法师，则可写法师的法名。有些海外朋友既有英文名也有中文名，请问该如何填写呢？如果平时中文名和英文名都用，或者中英文名字都已经声纹的话，可以把中文名和英文名都写上。比如张三的英文名叫 Tom John， 则可以把英文名横着或竖着写在中文名字后面。第二种，超度亡人。右侧进证处可直接填写亡人的姓名，也可以在前面加上亡人与念诵者的关系，如爷爷某某某、姑姑某某某。比如过世的亲人名叫李四，我们可以直接在进证处填写李四。倘若亡人李四是念诵者的爷爷，则也可以写爷爷李四。
如果不知道亡人的姓名，那该怎么办呢？如果不知道亡人的名字，也可以写成与在世人关系的称呼，比如念小房子给你您过世的爷爷，则在见证处填写你您的爷爷。第三种，超度流产打胎的孩子。右侧进赠处填写某某某的孩子，其中某某某一般为母亲的名字，特殊情况下也可以写父亲的名字，但是请不要把父母双方的名字都写上。进赠处不能出现任何流产打胎的字样，否则小房子无效。比如给张三打胎的孩子念小房子，进赠处用黑色或蓝色笔填写张三的孩子。第四种，超度房子的要经者。小房子右侧进赠处填写某某某房子的要经者，其中某某某可以是户主的名字，或者住在房子中任何一位在世人的名字。如果是租来的房子，该怎么填写呢？如果是租来的房子，比如张三租住的房子，因为住久了也会有张三的气场，所以进赠处可填写张三房子的要经者。